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Monster Prime 怪兽。正如我在前几个关于贴图的视频中所阐述的观点，贴图的质量是建筑及室内作品表达的一个重要元素，而铺贴类的贴图呢，则占据了我们绝大部分的使用量。今天我就要为找不到心仪贴图的小伙伴们安利一款在线工具，配合我的 PBR 贴图工作流课程，帮你搞定各种铺贴材质。我们打开这个网页以后，点击，然后呢，它会加载一会儿。那么首先要声明的一点的话，这个工具在我们免费的状态下只能导出 1K 的贴图，是1146乘以890个像素，而且在免费的状态下它只能导出纹理贴图。那对于高度贴图以及 CAD 里面用的这个填充图案，则是它的付费功能。好的，那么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它都有哪些铺贴的样式，以及有哪些参数呢可以供我们去调整。点击这个选项，我们可以打开所有的铺贴类型，这些都是我们比较常见的一些类型。在这个案例中，我们选择一个鱼骨纹的铺贴方式。接下来这一行的属性是控制我们蓝色虚线区域内的行数和列数，比如我们把这个行数改成12行，这样的话增加了非常多的样本。那么这里的列数我们可不可以改成3列呢？如果我在这里输入3列的话，这个图像它是不能够产生连续的，在我们将其用作贴图的时候，它是不能连续拼接的。在下面这个选项的话，是可以调整它的角度比方说这里我调成45度，可以看到这些砖的倾角变成了45度。当前的铺贴面积是1.62米乘以1.28米。再下方的一组参数是关于我们铺贴材质的。那么我们点开以后可以看到这里面有非常多的贴图呢可以选择。另外这里面它提供了一个上传功能，但是同样这个上传功能就是说你想客制化的话，必须购买它的付费版，或者说我们可以直接也给它填充一个颜色。那么这里的话，我选择一个木纹的纹理，比方说我选择一个白蜡木的纹理，可以看到生成的纹理呢比较自然。下一行参数呢，我们可以调整这个砖的宽度和高度。在这里我把砖的高度调整的再大一些。在这里一共有4个参数呢可以供我们去调整，比方说图像的明度、图像的对比度、图像的色相，还有图像的色彩饱和度。在下面这个选项，我们可以对当前的图像呢进行一个着色，给它调整一个颜色，然后去对它进行着色。接下来是铺贴缝的调整。在铺贴缝里我们有几种选择，比方说这种没有手工痕迹的一个比较直的铺贴缝隙，或者说是带有手工痕迹的铺贴缝隙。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边缘位置它是有一些不规则的弧度的，或者说粗糙的感觉，或者说是再粗犷一些，它会有这种细和粗的这种对比。至于选择哪一种，我们完全可以根据砖的类型去进行判断。那么下一个参数我们可以去调整砖缝的粗细，我们可以把砖缝调得非常细，也可以调整得非常粗。这个参数呢，则是调整一些着色差异。我们通过调整它，可以让砖的样本有一些随机化的变化。在下面一组参数呢，是我们铺贴缝的纹理选择。我们打开这个选项，可以看到这里面已经有一些预设的选项了。我们选择贴近自己的铺贴类型的就可以了。这些呢，我感觉也能够应用到绝大多数场景当中去了。OK， 那么在下面的砖缝呢，我们也可以去对它进行一个轻微的着色。比方说现在它是白色，我们可以把它调整到一个深色的状态。比方说像这样子，那我们还是再调回来吧，深色基本上没有细节了。
在下面一行参数，我们可以调整缝隙的间距，比方说每片砖的上下左右的间距，我们可以给它改成10毫米。我们可以把它解除锁定，然后左右的间距调成5毫米。总体来说，我感觉这款工具对于做建筑或者室内的小伙伴会非常有帮助的。接下来我把这款贴图导出来，然后我们在渲染器里面看一下它的效果。从最终的效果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它制作的贴图还是非常不错的。那么在这个网站中呢，它也有一些预制好的贴图库。假如这里已经有你想要的材质了，那么我们直接点击下载就可以了。那如果大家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或者其他人都有帮助，你可以把这个视频转发给你的小伙伴。那么我们下个视频见。